中国香港队即将迎来与日本队的男足亚运会半决赛比赛，能够走到这一步堪称奇迹。10月1日击败伊朗队创造历史后，中国香港队的球员亚历斯祖表示，在国庆当天，在自己的家门口，我们创造了亚运的新历史，这是对祖国母亲的献礼，对我对球队的每个人来说都非常高兴。值得一提的是，在中国香港球员走上大巴时，中国球迷齐声高呼打败日本，争夺冠军。为此，亚历斯祖表示，感谢你们的支持，是中国球迷让我们拥有了更多获胜的力量。对你们说10000次、100万次的感谢都不足以表达我的真情实感。值得一提的是，亚历斯祖出生于1999年2月11日，他是一位白人运动员，2021年获得代表中国香港队的资格。